来到台湾，跟我们一起来共襄盛举。所以我要邀请大家呢，待会哦，帮我用最热情的掌声来欢迎这一位，是我们品牌非常大的这一位长官哦，特别来到台湾。好，这个时候呢，我们用热情的掌声来欢迎我们 Kipling 的全球总裁。Ladies and gentlemen, it's my great honor to introduce the president of Kipling Global, Vera Burrow, come to the stage. 掌声欢迎我们全球的总裁。Hello, Vera. Why do you want to say hello to everyone? 早上好。哇，掌声给我们总裁一下好不好？这个大家好 ，very excellent. 哪里？So I'm really absolutely delighted to be standing here today in great company. I have to say, and to introduce you to our new Kipling.It's a very special moment for us because Kipling is coming into a new direction. We are launching our new creative vision, our new logo, Kipling Live Light. And of course, it's also a perfect opportunity for us to collaborate with Disney, so, and also to launch our Disney collection because Kipling is everything about self-expression and living light and enjoying life. And of course, Mickey has been around for 90 years, and you can see on our bags really the original drawings of Mickey, which is actually a perfect way for us to launch the new creative vision.So, 是我们 Kipling 在2019年有个全新 的概念，我们推出了一个品牌概念叫做 Live the Light。 那这个概念呢，其实就期望大家呢可以就是有更丰富的生活，而且是没有拘束。同时今天要跟大家来分享的就是我们这个品牌，既然我们讲到米奇90周年的这系列的产品，我们今天有一个也是米奇的大粉丝哦，他呢自己呢也来到了现场来担任我们这个一日店长。今天我们要用最热情的掌声来欢迎大家最喜欢的小乐吴思炫！哇，我们跟总裁握个手好不好？哇，今天真的非常开心，邀请到我们小乐一起来成我们的一日店长。那我们 Let's take a group photo together, OK? OK. 好，来看一下中间 ，If you look in the middle, OK, and the right side, please look at the right side.Look at the right side and the left side and the left side again. And, okay, back in the middle. Okay. 好，请问一下我们的媒体大哥都捕捉好了吗？这边。好，我们 OK, the right side.Look at the right side for a few seconds, and we will finish this part. Thank you. 好，来看一下我们右边哦。好 ，OK。哇，我看到很多的朋友手机也都拿起来，我们现场媒体朋友也是一直在捕捉这个非常珍贵的画面呐。今天呢，我们小乐来到我们的 Kipling， 很多的人今天呢，从我们。还没有开门的时候就在外面苦苦等候了，可不可以先跟你现在你最爱的 lover 打声招呼 ？OK， 有声音，好 ，Hello， lover 们，就是今天很开心， Hi. 然后有这个机会又可以再，哎呦，不错 ，Would you hi again？ 可以再嗨一次 ，Hi， 你们可以整齐一点吗？一、二、三。哇、wow. ！很想你们，就跨年完之后，就今天才又再跟你们见面。那最近都比较在忙着准备新专辑，因为大家也快过年了，然后趁过年之前赶快把歌曲啊什么的准备一下。然后我在赶工了，我知道你们等很久，我也继续努力。哇，听到这个大家一定非常兴奋哦！我们即将会听到我们小乐的这个最新的这个作品。今天你可以看到小乐身上真的哎，你看真的有我们的米奇的元素在他的身上哦。那今天既然你说你是 Mickey 的大粉丝，也是我们 Kipling 的粉丝的话，我们来看一下你是不是呢？哎，能够在我们待会找茬的这个找到不一样这个找茬的游戏里面能够有很好的成绩哦。好 ，OK。OK， 所以呢，等一下你要自己玩吗？还是你想邀请总裁一起？哦，当然，如果总裁愿意，当然跟总裁一起。Would you please do you wanna join
with Ben when Xiaole to play the game. Yes. Okay. 那我们请工作人员把我们的道具拿出来一下，好不好？ OK， 今天这个呢非常非常的简单，看谁的有没有眼明手快哦。 OK， 那个板子再后退一点点，谢谢。还需要再后退吗？来，媒体大哥，再后退是不是？需要再退？拍不到啊。好，可以了。 OK， 啊，小乐帮我站在这一边来。 OK， Vera， would you please stand here？ OK， I want to let you know that OK， you have to find the difference。Between these two pictures, okay? This version is the original one, so you have to find something different in this picture, okay? So you got few seconds and you can find what's the difference, okay? It's about a teamwork, okay? So when I final countdown 3, 2, 1, then you guys play, okay? Please circle it of the B version, okay? You guys ready? 3, 2, 1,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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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Hey, can you find what's the difference? 我们现场的朋友也可以一起来看一下。哎，小乐有没有找到？我们的总裁有没有找到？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好，我们现在已经过15秒钟的时间了。 Time fly, come on, come on! I remember that we got 4 difference of five. Come on, find it, find it, let's find it. 好，看一下到底有没有小乐，加油 ！Go go go, Vera! You guys are done? Done with? Right now it's almost like 3, only 3. Come on, come on! 掌声给他们加油一下，好不好？小乐 ，Go go go! 哎，还有哪里没有？赶快仔细看一下，哪边没有被画到呢？我们倒数10秒钟 ，Final countdown, 10 seconds, 10, 9. 怎么感觉只有三个？7、6、5、4、3、2、1、Go！ 哇，太好了，在我们结束之前呢，顺利的找到了。OK OK OK Vera and 小乐 ，Would you please share with us what did you found in this game？ 在这个游戏里面，你刚刚。 感觉如何？然后在里面你找到了什么东西？会不会很难啊？这个是蛮明显的，小包包不一样。呀，小包包不一样。然后有戴手表没戴手表。呀，是。然后这个就比较难。对哦。这个是其实大小不同诶。一不小心是找不到的，对不对？对。然后最后一个就是这边。对啊，是谁找到？是我们总裁找到。总裁太厉害。 哇，呀，但是really hard to tell，right？但是最特别的是，我们大家可以看到，你看左边是什么颜色的？我们的米奇，黑色。那右边呢？哦，蓝色 ，colorful， 对不对？我们这一次有三个不同，你可以自在的来去做搭配。所以其实这个设计，我觉得是非常非常的棒哦。OK， so Vera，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小乐's performance during this game？ 10 out of 10. Wow! Ten of ten. Yeah, excellent. So I want to know that is it possible that because he's handsome, so you add some points because he's handsome, or he just too excellent? Well, first, he's carrying a beautiful bag, and he's very handsome too. No, isn't he handsome? 很好看的，是不是？太帅了，帅不小乐，帅不帅？ 帅 ，yes yes， 小乐真的是太帅了。 OK， 我们真的非常谢谢 ，Thank you Vera， you are incredible， you are excellent， you are like a master， you can find a difference。 谢谢我们的总裁 ，Thank you Vera， thank you so much。 OK， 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刚刚我们有讲到，我们小乐自己非常喜欢我们的米奇，对不对？然后刚刚你很快的就已经找到了这个。 不一样的地方，虽然这个也是米奇，可是实在是有点不是很好去找到。对，但其实这个是我们这次特别推出的这样的一个90周年限量系列的一个包款哦。其实有没有看到小乐身上也有一个非常特别的这样的一个腰包哦？那这个腰包呢，其实呢也是我们这次的一个商品，对不对？对，是其中一个。你为什么喜欢这个啊？其实我本身就是很喜欢米奇嘛，就是其实我的 fans 们都知道，对，就是我从小就非常喜欢米奇。
不管是任何他 Disney 的商品啦，或者是小时候也都会常常穿他的衣服。对，那当然包包上面其实应该是说只要有印米奇的，我应该都算是非常喜欢的。你就是一个脑，就是铁粉的概念。对，我算脑残粉。米奇脑残粉。哇，难怪今天我们 Kip 有邀请到我们。对，今天当然很开心，因为其实只要有机会可以像跟自己喜欢的像 Mickey 啦 Disney 合作，其实自己当然心里会很兴奋。对，因为从小就很爱这个东西，然后到现在长大了还是一样。对，没有错。所以刚刚我们讲到，其实它可以做自在不同的搭配，有没有颠覆你以前对于 Kipling 不同的想法？我觉得多了这个小包包是很棒，就是因为大的当然大家平常可能需要装很多东西的时候，对，那我出门我自己当然也会带一个大的嘛，那可能里面会放一些自己需要用的东西，但我觉得有多一个小的其实是很方便的，因为当我真的今天用途或者是我出门的目的比较不一样的时候，我真的只需要一个小的时候又可以有东西可以用。比如说跟好朋友一起去吃饭的时候啦，对对对，逛街的时候，然后这个小包包是另外拆起来可以用的。对，那或者是两个一起带，那因为小包包也许你可以分装，那你有特定的一些想要比较好找的东西，你可能就可以放在小包包里面这样。对，有带中带的概念，对不 对, 对, 对非常的方便。好，既然呢我们大家最是爱的就是小乐，是我们这个米奇的粉丝哦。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让我们的小乐来演绎一下我们这个跟迪士尼一起联名合作的90周年的这个系列的商品哦。那我先请工作人员帮我把这个道具先收回去一下。Kipling Girl， 待会呢在台上我们要一起来做演绎哦。好，这个时候呢，我们要邀请到我们两个非常甜美可爱的 Kipling Girl 来到舞台上。Yo Yo Yo， 嘿，两位美女呀， yeah， 可以看到他们也是拿着我们这次我们米奇90周年的商品，来，麦克风来，我帮你拿。OK， 非常好，那我们先一起看一下中间好吗？好，来看一下中间。好，拿出来哦，要来展示一下我们这次90周年的这个米奇的系列哦。非常的好，来露出你灿烂的微笑，来看一下我们右边好吗？看一下我们右边的媒体先进们，好，来看一下右边哦。是的，可以看到我们男生女生其实都各自可以演绎出不同的有关于我们 Kipling 的这个独特的个人的特色与个人的味道哦。好，来看一下我们左边好吗？来看一下左边哦。一起来做一个互动好吗？来，我们三个人，我们一起来做一个互动。来，时尚杂志，时尚杂志风，来来来，哦耶！好，非常好哦。那首先一样，先看中间好吗？好，来看一下我们右边的媒体，再转过来一点，谢谢。整个身体转过来好吗？非常好哦，来 ，OK， 是的，我们这边可以看到，我们这次有很多不同的设计，非常的年轻哦，大家可以各自不同的来做搭配。好，在中间，好，非常好，那我们中间再来拍一下，谢谢。太可爱了，小乐，你现在全副武装，你知道吗？你就。所有的给戏都在你身上，好，今天也让你真是好好的过瘾哦，对不对？好，太棒了，我们的粉丝呢也很快的都已经回答，请问一下我们五号粉丝已经好了吗？在哪边？好，稍等一下哈。好，那你过来，你靠近我这边一点，但我们还在拍照，你靠近我这边一点，谢谢。好，好的，那我们摄影的大哥如果已经差不多的话跟主持人说一声哦。好，再看一下中间喽。